昨天喝的太多。欢迎我学哥，欢迎学哥，今天中午那就吃点这个嘛。他就见 S 哥去了啊。本来我本来是也，本来我本来是，我是要能去我就肯定要去了啊，我不能去啊。近几天啊。对他马应该快到了啊。大哥应该是在锦江区那个酒店，叫啥子酒店来？焯水晒干。雪哥说。好的，雪哥。雪哥来生10个。雪哥上午干啥去了？没看见你啊，雪哥。今天是拌的大笋子，最后一批笋子了，我们这边的。面内容不想看，是你上山搞东西噻，这个不是说挖总有搞食材噻，大哥。不如忙忙事情。也是啊。他们马上要这个了啊，应该快要见到了。上这个酒店叫什么酒店我忘记了啊。你跟大哥说你晚上要去那个，你要提前打个招呼。我知道的。啊。我晓得了。那你为啥不提前说？我啷个感觉肚子这里是饿了没？啷个有东西？要不然晚上有点饿。欢迎小周哥。我等下我还不完全确定，我打一下电话看一遍，有时候怕没空。其实好像搞完了。你妈可比笋子多这么大一堆。把水焯了晒干。大哥说在没车不方便，坐地铁过去的。我看看，他说，我是。那边车也堵车，还不如坐地铁。其实坐地铁比开车还好一些，那边开车不好开。我上次去开把我执照了啊。你播的呢？老黄播的呢？有谁？有一个。你都没有去约啊？你跟着。还有如狼15个。喝多了没法开。昨天喝多少啊？我想个天天喝酒。下周去新安江吃枇杷去。大哥就等你一下，转一圈回来，下周去。可以啊，去吃嘛啊！我们这边的枇杷也说，等梦想哥来我这边，我带他去吃枇杷。安逸的很，甜的很。上次 S 哥我给 S 哥带了些走的嘛，甜的很。等一会儿大哥连个麦噻，我看看啊。连个麦啊，大哥看看中午整啥我们连个麦啊。